Hello， 各位现场的家人，还有线上的家人，大家早安，欢迎再次来到 OK 先锋家族。今天聊什么频道？在今天分享之前呢，我们还是持续的为土耳其还有叙利亚这两个国家有许多的国民，他们失去了生命，在这次的这个地震的当中，也求神恩待我们，持续为他们来祷告，愿更多的救援工作能够有许多的好事情的发生。那我也不希望每一次都是在灾难当中我们才呼吁要珍惜彼此，但借着这样子的机会，我们仍然要感恩以把握我们还活着，我们持续为这个国家以及这些的居民来祷告，愿神赐福在我们当中。在分享之前呢，这段时间我很喜欢用时间轴来做许多的比喻。你要知道这个时钟有1到12个数字，若不是借着时针分针秒针的运转，它就是一个数字，可是当加上了时针分针秒针的运行的时候呢，你会发现到每一个数字都有它美好的故事，每一分每一秒都记载了许多的乐章，还有许多的篇幅，有许多令人喜怒哀乐或是叹为观止，哇，神机奇事或是戒慎恐惧等等。所以每一分每一秒真的你不知道下一分下一秒会发生什么事情，但是你可以知道每一分每一秒神超越了时间，神超越了这一切。当你知道你的下一分下一秒，你的未来掌握在神的手中，而你生命当中的每一天就会经历到不一样的经历。所以在时间轴的里面，你会发现每一分要推进，它需要经过每一那个秒针要绕行了一圈。这就好像是说，你会发现到你有很多的事情正在等待当中，甚至快要放弃，你总觉得我做了这么多的事情，做了这么多的改变，或是我付出了这么多，怎么一直还没有看见果效呢？可当你了解这个时间轴的里面，每一分要推进一格，都要经过60秒，秒针要运转。同样的，我们用这样的概念，把时针、分针、秒针套在圣父、圣子、圣灵，你就会相信上帝的工作一直持续的工作，只是有他的时间。但如果我们了解耶稣仍旧能够在耐心等候圣灵的工作的时刻，他才能够发预言，他才能够行许多的神迹。也就是说，神有足够的耐心，就如同每一个小时需要经过60分钟，同样的每一分钟需要经过60秒。所以当我们了解神是一个超越神的神，而且神他是最有时间的神，所以我们就知道神也有足够的耐心、信心，而且他非常的用心在你我的生命当中带下了一个塑造还有改变。所以今天聊什么频道呢？我们要祝福所有家人们，无论你正在经历什么样的事情，相信上帝掌管了一切，你的每一分每一秒都在上帝的手中，所以格外的珍惜，珍惜在你生命当中的家人，还有在你身边的工作，还有让你了解你所站在的每一个角色每一个岗位，你都能够写下许多的乐章和篇幅。我们有一段时间很久没有回到了第一诫命，在这个过年还有连续的有很多特殊的信息，那我们今天在这两周我们即将要把第一诫命要做一个这个收尾，在收尾的当中呢，让我们回顾一下在整个的第一诫命谈的神说什么呢？要尽心尽性尽意爱主我们的神。所以在整个的第一诫命呢，从过去这个系列的里面呢，我们有一个重要的核心，就是我们如何来爱神，就是我们需要在我们的情感、我们的思想还有我们的个性，甚至今天的主题下半场叫做我们的资源。我们过去大概十集了以后谈到了何谓第一诫命，哇，你知道神是何等爱我们，我们是何等的能够用神爱我们的爱来去爱神，来去爱人，因为神给我们的爱的规格是更高更宽更深，更有厚度，也更有温度，更有能力，也更持久。在我们的里面，我们应当用这样子的标准得着了这份爱来去爱这位神。所以这一系列当中我们就谈到了这关乎这个尽心，谈到了尽意，谈到了尽性，也谈到了尽力。那今天呢，我们要持续在尽力当中做一个结束。也就是说，在你生命当中有许多的资源，在这个马太福音的6章1到23节，耶稣教导了我们，好让我们明白在
他来讲有五种的资源，我们如何尽力对耶稣的教导，在马太福音我们就能够看见，你有时间、金钱、话语、体力，还有你的影响力。来，所以当你我们明白耶稣他教导我们如何的尽我们的全力来爱神的时候，你就要了解时间是多么的珍贵。你用钱的方式你可以不再一样，你的话语是你的话还是神的话，还是有什么不一样的呢？今天我们都可以好来聊一聊，包含的体力，哎呦，体力耶，哇，怎么样用体力来爱神呢？对不对？你可能讲了影响力可能还 OK 了，对不对？生命的改变，那我们就来探索一下，在今天聊什么频道当中，这个尽力来爱神，耶稣提供了五个方向，就是时间、金钱、话语、体力，还有影响力。所以帮助我们在这信息里面，它有五种形态。什么形态？有五种进食的形态。过去我们对进食都只哦不吃食物，其实对耶稣在刚刚的五个领域的里面呢，它有五个形态。这五个形态就是告诉了你，进食不单只有在境界食物的层面的里面，你要在许多了解神他如何透过他的儿子这一生所说的话、所做的事、所成就的一种生活文化，也就是天国文化的价值、天国文化的原则和政策放在你的心中的时候，那唯一的答案就是听耶稣说、看耶稣说、看耶稣做。 OK， 所以就有五种形态。在这个尽力的这种这个上一集的里面呢，我们大概也谈到了几个部分，好，谈到了进食，谈到了施舍，也谈到了服事。那今天呢，我们就要谈谈祷告以及祝福仇敌。哇哦，祝福仇敌，那什么是仇敌？然后和境界食物，在这些形态当中，对耶稣的教导都叫做进食。因此你要知道，我们回顾一下哈，之前我们谈到关于金钱，就是我们的财务的和影响力。当你要不管是十一奉献或是感恩奉献，甚至你的用钱、你的收入，你要如何的帮补，我相信这段时间有许多的家人都在陆陆续续，对不对，尽一份心力为这个土耳其以及叙利亚这次的灾难当中尽一份心力，捐赠的金钱或是捐赠的物资。所以在上一集呢，也谈到了关乎于奉献金钱这种的进食的概念，就是你可能会失去买一些高档品、奢侈品，或是你会舍弃了一些生活休闲娱乐，却为了将这个钱善用在真正需要的帮补上，建造在神的国度的当中。所以当我们谈到神的国度，就不单只是宗教或是地方教会性的一个工作，而是包括了全面性，人道、社会层面、家庭、社区， right？ 你就会知道不一样，就是我们的财务能够发挥的影响力。那我们同样的也谈到了祷告，祷告呢，就帮助我们了解我们在社交当中的一种力量，碰到的困难我们要如何的花时间，如同我们现在为一起召聚许多的人来，我们一起为土耳其来祷告，我们为叙利亚祷告，我们为任何的地方来祷告的时候，你会发现到祷告是大有能力和功效的。就如同为信主人可能用集气这两个字，对不对？好像特别在这个许多的亲友要过世的时候，都会希望我们一起来集气，那个精神和意义是相同。但是实质上祷告我们有一个对象，就是向我们的万王之王、万主之主来祷告。所以这是我们在上一集周，我们在上一集在资源的上一集里面，对不对？不畏惧的爱，你需要愿意牺牲。有时候我们会怕过去曾经失去了，现在拥有了，其实不是你不愿意给，因为过去可能失去太多，所以就很容易就让你找到你现在拥有的那个安全感。哎呀，本来是祝福的，当我们不了解这个循环系统的时候呢，就掉进到世界的法则，或者摆下了一个仇敌，就摆下了一个种子，让你怎么样呢，就抓取你过去的失去。神因着你的祷告蜕变，神祝福你，可是你拥有的时候呢，你却不敢再给予，你就紧紧的抓住，
这就很容易掉进在这个里面。所以我们要了解说，当我们在这个这一集呢，我们要进入到一个不一样的层面，就是饶恕和祝福。这会帮助我们怎么样呢？能够在这个社会当中会有一个好的名声，有了好名声就会有好的影响力，就会有一定的影响力。你不一定要好像成为一个企业家，成为一个大明星，或是成为一个有名的人，在你所能的范围当中，在你能所接触的里面呢，成为你周遭许多的亲友好友们的一个好的名声，这就是可以成为你的祝福。我们来读一段经文，在马太福音6:10，你们饶恕人的过犯，你们天上的父也必饶恕你们的过犯。原则上，当我们刚谈到饶恕和祝福，特别我们来谈到饶恕这件事情，当我们首先在现实的生活的当中，我们常常很喜欢人家理解我们，可是当我们被冒犯的时候，我们不见得能够去理解别人。所以这件事我们常常跟 OK 千峰家族的年轻人和家人们呢，我们常常在交通说，我们一起在学习，当这件事情没有发生在我身上，我很难去同理，但是我们在生活的当中我们需要真诚的相处，好让我们能够相互的理解。每一个人都不容易，但至少如同这个经节告诉我们，我们饶恕你们饶恕人的过犯，天父也必饶恕你们。也就是说，上帝他是爱我们的，他饶恕我们，要使我们能够也懂得去理解别人。冒犯难免是有的，然后如何在这个当中不被冒犯，就是你被冒犯的事情当中你还能够去爱对方。这个若不从神来的爱的能量注入在你的里面，有时候你所给出去的，确实我们是人，包括我都不容易。所以因此第二个经文呢，在马太福音呢告诉我们什么呢？就告诉我们说，只是我告诉了你们，要爱你们的仇敌，还有为那逼迫你们的祷告。哇哦，我们不知道饶恕别人，还有为爱仇敌。饶恕可能就算了嘛，对不对？这两件事情就算了，可是仇敌耶，逼迫你的，他甚至谈到了要为那个怎么逼迫你们的。所以有两种人，一种是仇敌。那什么是仇敌呢？我们来揭晓，我们来探索。那什么是逼迫你的呢？哇，你要知道这就不一样。所以有的时候可能连我的儿子，像我老三，对不对？这个很特别，他白天都好睡，晚上都不睡觉，搞得我跟赵太哇，这晚上都不能睡觉。某种角度啊，另类的逼迫我们啊要起来，也是一种学习，对不对？所以我说，我就晚上说，主啊你恩待他，主啊你恩待他，我恩待我的儿子，恩待我的儿子。可能是50岁了哈，所以对我的这个儿子就比较更多的耐心哦，那肯定年纪也大了。那我是觉得太太比较辛苦啊，这是女人真伟大 ，Amen。OK， 好，所以你要了解饶恕，并且进而祝福我们的仇敌。所以所表现的禁食，哇，如果刚刚我们谈到了有关于这个几个层面，叫做这个施舍、服侍，还有祷告以及祝福仇敌，哇，和禁戒食物。那原来我们在饶恕还有祷告，对神来讲也就是一种禁食的表现。我们如何饶恕并且能够祝福我们的仇敌，对神来讲这是一种禁食的形态。我们刚才谈了5种领域，这5种领域要回到耶稣的教导，他的生活浸泡在这5种的形态的里面。所以我们言语，以及说我们的禁食的表现与我们的言语还有人际关系都是有关的。所以在今天呢，我们借着不是为自己来辩护，碰到困难难题我们都会去辩解，而是禁言并撇下了我们的名声。可能有人弄臭我们，或是不喜欢我们，或是乱说我们，我们正常的反应就是去解释，这是非常的合理。可是呢，我们可以最深的最高的境界，将这一切都能够交在上帝的手中，禁止我们的言语说出那种负能量或是批评的话。你会觉得很难，是的，从人的角度是很难，可是当我们在如何的来爱神，我们就愿意学习这件事情。 Amen。 我们必须相互理解嘛，毕竟我们都是人，对不对？可是如果我们愿意突破还有改变，要来怎么样的全心全力来爱神，至少我们谈到了尽力，就是你的资源
包括你碰到的事情，你都能够全力的为伤害你的，你饶恕他，逼迫你的，你来的为他来祷告，这是多么不可思议的。因此我们就要了解，神就是透过这件或是这一类的事情，说你经历了这些事情，来帮助你真正的有一个灵性上的炼净。我们可能不是很懂得什么高知识，或是有很多的论述，可是我们就可以有一个单纯渴慕仰望的心。当耶稣说不要禁止孩子来到我面前，就某种角度来讲，我现在有三个孩子，对不对？他们其实就是对一一二来讲，就是很单纯，知道爸爸妈妈都会照顾他们，所以他们没有什么忧虑和烦恼，因为他们知道他们会在爸爸面前调皮捣蛋撒娇不讲道理，可是爸爸妈妈还是爱他们，更何况我们天上的父。所以我们在这过程的当中，我们就需要蜕变和长大。今天就会让我们能够更进一步，在现实生活当中，特别你会碰到一个很难面对的问题，就是饶恕已经是不容易了，还要为你逼迫你的仇敌，逼迫你的人来祷告，这是不可思议。甚至连禁言，就像耶稣一样，他不是规定，而是当我们了解就圣经的天国文化的价值，就如同像斯提凡被石头打，或是被人家丢到这个从上面丢下来，这个状态都是这样，都还可以说他们所做的他们并不知道。所以在他的核心的里面就会不一样。所以我们需要让我们透过读经祷告，经过了许多实际的事件呢，让我们真正有一个 purify 纯洁纯净，就是爱主的心。我想在圣经里面提供我们有许多的线索，特别在启示录，也因此让我们知道唯有这样子，我们才能够真正进到神的国。不然马太福音25章的五个聪明的跟五个愚拙的都有灯，但唯有聪明的不只是有灯，而且还有油，这就是很关键的一件事情。因此呢，我们要了解对仇敌最普通的认知，就是指责妨碍我们目标的人，作为仇敌的那些人会妨碍我的目标。所以有的时候这你知道，你在生活当中会有好多不见得喜欢你的人，或是说有一些你面对冲突矛盾的人 right， 或是不认识你的人，或是在这个当中这个总是发生很多不开心的事情也好，特别是针对性的 OK， 特别今天要讲的是特别在针对你，几乎你是被误解。我也经历过这样子的一个事情。那今年呢，我对这个事情呢，就是谈笑笑看他，就是轻描淡写的带过去，也不去为自己去辩解，这对我来讲也是一种新的学习。那我就得到了一个很大的祝福，就是在灵性上我就很自由。那我就相信神的法则，我就为那些人在中国了，不是在台湾，然后呢为他们来祷告。所以当你了解这些摆明的针对来阻碍你的人，造成你名誉金钱甚至人际关系有受损，这样的损失对你来讲是很痛苦的。你无端沾染的这些事情，你根本没有做什么样的事情，对不对？可能是什么的误解也好，或是很多的因素，很多的因素，重点就是妨碍你的人，你要为他来祷告，这真的是有点难。你要知道好名声会使我们的生命力不一样，好名声就是我们的生命力量还有资源中一个最重要的一个部分，所以值得让我们去探讨去调整和改变，不是因人而异，而因着我们被神的爱所触动，而且我们真的一个被神爱而改变，如同像他的一样的生命，我深信那个感受就会不一样。所以当我们了解好名声是我们生命力量与资源中最重要的一个部分的时候呢，可以用来影响别人，但是神却要我们约束我们的嘴，约束话语，而不是用言语来为自己辩护和提升自己。这真的是一个很不容易的一件事情。你可以合理的去辩解，可是神有一个教导放在那个地方，当你碰到这个事情当中，你可以照着世界，也可以照自己的自由意志
来去做这些事。可是当我给你的 event， 给你的答案，给你的教导，就是起来为仇敌来祷告，进就是好像进这个深渊在主，主必报应。可是有很多事我们都知道，就是说我们都明白，可是就行不出来。所以第一诫命让我们学习在这样子里面禁食，帮助我们，这也是一种禁食。我明明要解释一下，我明明我肚子饿了要去吃饭，我不吃饭，对不对？来，明明我这个时间我可以睡觉，可是我愿意把这个睡觉时间少睡半小时一小时，我来去祷告，哎，你就会在这当中去经历，神也会很乐意的更多来到你的面前来启示你，因为你愿意付上代价，而不是宗教的框架还有这种教规教条，然后去祷告，然后去进食，而是明白你愿意去在这一些方面这种形态当中去学习来改变，让你来更多的经历，对不对？我们继续看下去。所以而不是用言语来为自己辩护或者是提升自己，而是要我们这样为仇敌要来祝福。哇哦，这就是约束那些一直揭露我们敌人的话语。如果我们用这样子的话来为自己的辩护，等别人同情支持，这也是很合理的一件事情啊。可是我们就刚刚讲嘛，时针、分针、秒针，当每一分要往前推进，对不对？它需要60秒嘛，也就是秒针它需要绕一圈嘛。所以我们要在过程的当中怎么样呢？信任神，无论你发生什么事情，我们要在过程的当中相信他，在过程的当中让神来改变你，不用凭你的眼见，而是当你明白神的良善，你就愿意选择要透过神或是耶稣，他也是经历这五种形态的过程，来帮助我们效法耶稣的榜样。那有些人觉得，哎，你没有读神学院，你不是什么大牧师大讲员，不能出来讲道。 Yes， 在神每个人不同的角度，可是圣经给我们一个答案，耶稣的十二个门徒都不是高知识分子，他们只是一个 follow him， 他们只是一个跟随主。所以耶稣说，若有人要跟从我，就当背起自己的十字架。我们在谈这五种形态，或许每一个地方也都是一点一滴来帮助我们信任神，而且并在过程的当中就是让神来改变。每一分每一秒在推进的时候呢，可是你的时间走一直在走，可是呢眼前根本没有看到改变，你继续的相信神，因为你就是要在这个没有看到而且带着喜乐，而且相信他的话语，他的应许并不会落空。所以神的话语就是帮助我们在现实里面一定是有一个，哎，怎么跟你读经的，或者跟你看到的，或者跟你期待的，可是哎，我被祝福的，我被发预言的，怎么都不会这样子呢？你就能够在过程的当中看见神迹奇事。就如同我们看到这几天的新闻，这个在土耳其终究还是有许多的个案，哇，很感动，有些的孩子是吧，被拯救，是一个 baby，哇，在整个瓦堆的里面，真是让人家很开心也很兴奋。有的时候我们常常看到这种场景，你看我们素不相见呢，因为每一个人都是被神所造的，所以那里面的那种爱的心就是来自于神的 create。 所以我相信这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重点，继续的相信，继续的等待。所以透过了顺服神，并且我们能够得到从神来的位分和安慰。家人们，时间轴，时间的每一分每一秒的运转以外，我们要了解，好像我们想到三点半就会想到3跟6，对不对？那三跟六代表什么？三点半代表哦，赶银行。大部分我们说来喝下午茶都设定在大概3点钟、哦、我们就会想到的数字就是12跟3。所以你会了解说，他每一个的环节的当中一就位了，可是呢三应该在三的位置就把跑到8，9应该到9的位置，他跑到6，他就会怎么样呢？他就会乱了方针。我们做许多的活动，或是我们在做很多活动嘛， intercom 啊，拐拐啊，我们都需要对频，对频率。同样的，我们要对齐神，我们要了解对齐神很重要，可是我们对齐神什么？就对齐他什么？跟他对频，他的频率
要跟他对，要了解他的话语，要进到他的教导。所以圣经里面所发生的事情没有关乎所谓的旧约叫 Old School， 新约叫 New School， 而是整本圣经都是让我们在各种，好像今天晚上我们在跟家人们昨天我们在跟家人们在分享，就是说你要知道圣经总共有66卷书，它就像宝石一样，它就像一种切面，啪啪，有不同的切面，有不同的角度来告诉你这个宝石是多么的漂亮， right？ 所以呢，你要了解它整个的完整性，整本圣经就是上帝的启示，然后呢默示，以及让我们能够来爱他。所以你就可以了解神的完整性，它不能只是关乎、哦、旧约嘛，但是我不了解它跟我什么关系，我们只停在新约，来，你不能只引放在新约，忘了还有一个事件，还有一个世代没有发生，就是启示录所记载的必定要发生的事件，它将要发生，何时发生，怎么时候发生，对不对？我们就需要来跟着来认识神。所以当我们顺服神，表达对耶稣的爱，当我们为仇敌来祝福的时候呢，我们就是在这些社交的力量当中进食。哇哦，原来进食的形态也包含了那些逼迫我们的人，我们为他来祷告，你就进到一个层面上。所以我们就是在这个里面有一个新的看见，这样的社会力量是我们本来可以借着怎么样呢，反击仇敌，为自己增添。当我们保持沉默的时候，我们就是在为自己的名声辩护上进食。如果我们理解，我们学会神要我们能够 hold down， 我们合理的会去回应反击一下。可是当我们 hold down 反而祝福他的时候，就像天堂法庭所教的，当有许多的人误解了你，伤害了你，你就起来向神先悔改，是不是真的有得罪，还是我的家庭，还是我的家族在这个领域当中一直不断的重复，或是没有断的根源。你要知道一个树，它的长成的叶子长长烂掉，长长烂掉，你怎么剪它还是烂，那是因为根已经烂掉。所以斩草要除根，斩草要除根，春风吹又生。所以要连根拔除，把根源的问题解决。神要祝福我们，就是要我们在这个地上学会透过这件事情来使我们的生命能够提升。所以因此呢，在我们保持沉默的时候呢，我们就将自己全然的什么委身于神。我们所以因此我们不是悲情的，而是知道有神的祝福，所以让神来为我们回应，这是最难的进食的形态，这是必须理解的。所以当我们学会这最难的进来，这最难的里面，2023我相信即将就不一样。春天到来，春天的到来是你秋冬天经过了撒种，或者经过了许多的过程，熬到现在这个时刻已经要春天要结出果子了。所以凭借着信心继续的往前行。第二段经节我们来读一下，他说什么，他说他骂，被骂不还口，受害不说威吓的话，只将自己交托那按公义审判人的主。所以他说耶稣被骂不还口，受害他耶稣他不说威吓的话，耶稣只将他自己交给按公义审判的天父。所以当我们了解这样子的思维的时候呢，今天我们来看看进食食物是我们最常常有听到，哦，进食进食，但是今天我们已经得着进食不单是在食物上，在时间、金钱、体力各方面，甚至为你的仇敌你要祝福，你要祷告，当你碰到许多你可以的时候，回忆的时候呢，你把这个沉默你就在上帝面前沉默，而是因为你相信神会带领，你可以把你心中的困境和困难来到神的面前倒空在他身上，对不对？或许就会不一样。你当然可以有牧者弟兄姐妹有好的分享，对不对？有一个陪伴，这也是不可或缺，但是最关键的还是我们真实的把困难交托给神。最后呢，我们来谈一下进食。进食呢，关乎我们的体力，哇，这个疲倦呢，对不对？会没有生产力，会全身没有什么动力。我们先来读一段经文，在马太福音第6章17到18节中间，他谈到你进食的时候呢，不要叫
人看出你进食来，你父在暗中查看，必然报答你。如果我们接受了这个五大领域，五个形态，你要知道神，应该说圣经谈的进食不单只是食物的层面，也包括刚刚所谈到的几个形态，甚至上一集所谈的形态。总而言之，圣经里面马太福音有许多，第六章有许多的答案，我们去挖宝的时候，至少你要打破进食不单只是针对食物。那今天的最后我们谈到这个食物呢，之前也必然了解，当我们在这五个形态的里面呢，我们再重复看一下这五个形态。这五个形态是什么呢？好，这五个形态就是施舍、服侍还有祷告。刚刚谈到什么？祝福、仇敌。最后我们要谈到什么？境界、食物。这施舍包含就金钱咯，对不对？服侍也包含你会花时间咯，你可能会失去很多东西咯，对不对？但是你知道，这都是一种生活的形态，一种的节奏。你对频了，你就怎么样呢？就慢慢就会能够对话。你的频率不对，这个对讲机啊，你就通达不了，你明白是吗？我们做活动，我们最清楚。来，来调第一频，来听到了吗？哦，也听到了。好，一二三，三二一。哦，我太太跟雅杰他们都是做导播的，对不对？现在都培养很厉害的导播，哇，不可思议。可是他要 follow 摄影师呢，他们摄影师要开关呢、啊，要对频呢、啊，要 follow 声音呢、啊，那声音才会出去啊。不然这个没有开关，没有对频，即便开机了，可是频率不对，对不对？那就不一样。所以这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来谈谈这个关乎于在这个进食的里面呢，我们可以学习到什么样的一个部分呢？所以因此我们再看另外一个经节，在哥林多前那个后书十一章二十一节，受劳碌、受困苦，又饥又渴，多次不得食。所以难免在过程的当中，进食成为我们三不五时来到神的面前来干嘛呢？来祷告。那到底进食有什么好处呢？或是我们常常不敢进食，或碰到进食我们就会惧怕呢？一定有这些原因。所以因此境界食物呢所带来的身心的软弱比饥饿感要大的很多。再强调一次，境界食物所带来的身心的软弱会比饥饿感要大的很多。当我们将体力献给神的时候，我们就是怎么样，愿意放弃用我们的体力，对不对？吃饱喝足了来建构我们的成功的机会，做我们想做的事情。可是当我们进食的时候呢，有时候难免你要想到我们的思路，对不对？哦，好像你要当我们只是一直靠我们自己的努力了，应该这么说，当我们一直靠我们自己努力来建构许多机会的时候，有时候我们要明白我们的思路哦会不清晰，对不对？当我们软弱的时候，身体怎么样呢？当我们进食的时候，身体会软弱啊，沟通也会衰弱，因为昏沉什么，没有吃饱嘛，对不对？记忆力也会模糊啊，对不对？哦，就像那个我们常开玩笑，听歌这个放假的时候，那眼睛雪亮如光，对不对？开玩笑的啦，开玩笑，对不对？哦，因为他说很投入，他说有一次我们在服侍的时候，他是很投入，在专注我讲话，还有专注在敬拜的时候，哦 ，OK， 诗篇一百零九篇谈到什么？我因进食 我膝骨软弱，我身上怎么样呢？也渐渐的怎么样呢？也瘦了。哎呦，进食会瘦嘛，对不对？所以呢，你某种角度来讲，你不吃素也是有好处的嘛，对不对？问题来了，境界食物呢会渐渐的使我们的心，其实境界食物会使我们的心柔软敏锐。刚刚我们谈到，如果我们是用自己的体力力量来做，有时候我们难免哦，劳力上哦，思路会不清晰了，对不对？尤其这一阵我跟听我们服侍很多，时间花的很多哦，雅洁也是很多同工很多事，对不对？但是有时候就沟通上那个也会衰落了。可是当你换个角度呢，圣经告诉我们什么呢？进食所带来的一个好处是什么？其实我们的心其实会渐渐的柔软，因为我们相信神，对不对？哦，除了有时候进食会瘦以外，确实在医学里面好像一个礼拜进食一次，在医学上好像也不错，清理一下嘛，哦，所以使我们的心能够领受神的恩典，来更加的来爱耶稣。家人们，这帮助我们一件事情，神带着这个对
让我们能够带着对公义有一个新的火热，神的公义对有个火热，我们会用新的专注力、持续性来和强度来爱他。也就是说，当我们愿意抓在这个食物当中呢，我们都舍弃，是让我们不只是在这种身体上一种调和，其实会让我们的心更能够来依靠，因为软弱嘛，因为柔软体力，其实某种角度你会身段就可以怎么样放得比较柔软，对不对？有的时候去好好去感受一下所说的这些部分。那至于要不要进食还是看个人。问题来了，有些人呢，我们大部分的人呢，被进食这句话，因为被进食的恐惧所阻挠了，所以因此我们很怕不吃东西，所以很多的恐惧会在我们的里面。对于进食的恐惧比进食本身所带来的阻碍还要更严重，对不对？所以过度的沉迷于生活当中很多合法的这种的享乐，虽然这些的享乐并不是罪了，然而我们却容易导致我们怎么样呢？吃太多喝太多玩的怎么样，哦，太安逸了，有没有？灵性就很容易迟钝。所以我说神的话是炼净我们的灵性，使我们的灵性呢，哇，越来越纯净，而且很有力量，有从超然的能力，神的同在与浇灌，哇，你就会不一样。所以如果让任何的享乐变得比神对我们来讲更重要的话，哇，那可能就是一种错误。因此呢，我们要懂得要拒绝在生活当中那些这个不会提升灵命的各样合法的这种享乐。许多家人们或许包含我们自己也要去思考，有没有过度的沉迷在一些休闲娱乐和一些美食的当中，这些的生活是很合理的享乐。其实我这个时候就常常开开玩笑听哦，但我们这时候要讲讲听歌是好的地方哦，就是不然他就没有信心的走下去，对不对？哦，他在某种当中呢还是蛮节制的哦，就是要不要吃，哦，不要吃，要不要喝，他不要喝，还蛮节制的，对不对？哦，他想说这个，哦，不要说了OK 好了OK。 总而言之呢，有的时候我们确实回想起来有很多的休闲娱乐吃喝玩乐没有什么问题了，但是过于沉溺的时候呢，就会使我们的灵性变得比较迟钝。所以今天我们在最后呢，我们要了解这五个形态帮助了我们能够更深的来委身来爱神，不单只有食物上。好，我再重复一次，时间、金钱、体力、祝福、祷告，特别为你的仇敌，哦，特别那个仇敌叫做什么？那个仇敌就是拦阻你的目标，就是拦阻你成功的，或是限制你的，哦，这个迫害你的、逼迫你的，就为他来祷告，试着不要让自己说出哎，这样子，对不对？感谢神。所以天父用各样不同的方式来奖赏进食的生活形态，包括内在的什么？我们的心会与神相遇，明白是了吗？来。不是一个宗教性，而是理解，相互理解神的心意，你就发现到你的进食就不是有压力，你的心就会不一样。外在的呢，就是我们的环境会受到祝福。刚才谈到了好名声，刚才谈到许多的事情来经历，你不去，你为仇敌来逼迫，或许多得了一个朋友，也或许是这样。那永恒里面呢，进食影响我们在永生的永恒里面的一种的奖赏。所以你要知道，这个施洗约翰的伟大并不是因为他的事工的神迹，而是他因着常常在进食祷告的里面，他在进食生活的形态的里面所培养出来的顺服还有爱。这就是施洗约翰所给我们，不只是他那个为这个为主预备道路，其实他真正他一个伟大的地方，就是在进食生活的期待当中，他对神的忠贞，他对神的爱，他也对耶稣的爱，结果被砍头了，他对神的爱都没有改变。所以今天我们的聊什么频道呢，就到这个地方。在此的时刻呢，结果你在进食的当中，你的困难并没有解决，可是呢，你会不断的在这个形态的当中去过
在那里面去经历到上帝的信实，并不是你进食你的问题就解决，根本的问题不在你的问题的世界，而是当你有一个新的一种的生活形态，你就会经历到上帝美好的应许。我们期待下礼拜我们在整个第一诫命的做一个总章来做一个结束，我们要如何的真正在借着这十集十一集，或者说尽心尽性尽力尽意爱主我们的神这件事当中有一个真正的突破和成长呢，我们就下礼拜见，拜拜。